喂，喂，哎，对，你那边听得清楚吗？好，好，好，我这边很清楚。哎，好的。喂，哎，局长，对，我是陆战。是，这边我已经打扫完毕了。哎，哎，好，您放心吧。好，再见。 同学，怎么样？看看，还不错吧？还行，还算清爽，也还简洁。您这可是第一次夸奖我。哎，那监听设备呢？哦，在里边呢，都已经安上了。 这些东西都还得调试一下，我对这玩意儿不是很熟。哦，待会儿你到局里去一趟，找局长，让他在这报告上签个字，然后到档案室，把我们要的这些档案都提来。 咱们可买两个烧饼，给你15分钟时间啊。是。一个烧饼，一份豆腐，下一个。哎，陆战。哎，老同学，你好啊。你好。哎，同志，排队好不好？我给你随便加仨。我打个电话啊。豆腐烧饼，等会儿。 能不能快点？喂，我是陆战。哎，对，这儿的电话号码是75417。75417。哎，好。走。这电话费是现在给呀，还是一块给呀？给什么给？算我头上。哎，你今天想吃什么？还是老样子，木须肉米饭和汤。我排队去了啊。哎，你不是有急事吗？进来，来吃什么？同志，你讲不讲啥的？这一说就可这样了。 这是太不像话了！你管得着吗你？我就先买它了。你要不高兴，上别地儿买。哎，小静，菜、哎、我还是排队吧，位置市场犯不着，我不在这儿吃了，买两个烧饼就回去。老郑，来，拿三毛。来，拿三毛。急什么？等会儿。哎，老郑。哎。 等你下次来的时候，跟周师傅说一声，让他好好的给你弄两个菜，美美的吃上一顿啊！谢谢，走了啊！哎，再见。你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饭还没吃完呢，又被你们叫到这儿来。工作还没开始，军主任告你的状。啊，是李锦告我状吧？哎，你们对对方真是了如指掌啊！他我还不了解。 一根筋，是啊，要不然你们也就不会离婚了。像李景这样原则性强、警惕性高的人，真不该离开我们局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李景把你重新带机要档案室的情况，立即向他们所领导汇报了。那个马副所长。
对你不打招呼就去了那样的地方，很不高兴，于是电话就打到我这里来了。我就是想看看他们在管理上有什么漏洞，这打了招呼还能看出什么漏洞来？哎，我这可不算犯什么错啊！发现问题了吗？没有，管理严格，一般人应该没有机会接触那些东西的。嗯，但你存放的。 毕竟都是机要档案，也正因为这样，马副所长才不高兴。老许啊，咱们的工作虽然特殊一些，但还是要尽可能的遵守人家的规章制度，不能太散漫了。这我懂，这些还是当年我教给你们的呢。你们放心，以后我要看研究所的档案，我一定打报告，请马副所长批示同意，行了吧？ 说到这儿，我有个报告啊，我要看总部的一些敌特档案，哪位局长给批示一下？老许啊，你可真能见缝插针啊！我老头子了，我不能一趟趟的白跑不办事儿啊。<笑>骆战同志，我就不用介绍了，他是来接替原来的谢国祥同志。徐子峰同志呢？ 是协助洛战同志工作，不算是协调小组正式成员。啊，徐子峰同志，要不要先讲两句？那大家就算认识吧，我也没有什么要说的，行动由我。老许同志呢，有一些经验，所以局里也请他来一起工作。你就是帮帮忙，敲敲边鼓。<笑> 我想大家都很清楚，所里和部里都非常重视这件事情，希望能尽快的找到一个答案，也保证5月2项目的顺利安全的进行。我们所里的同志要积极配合洛战同志和徐子峰同志。徐子峰同志，你看我们的工作。 老许，对红旗宾馆出现的那个香港人，目前其他渠道也没得到太有价值的情报。现在我们所能做的，就是要把注意力集中在专家事件上。出了这么大一件事，肯定是我们某个地方出了漏洞。 我觉得北京事件一时半会儿不会有什么动静了，毛阳呢也会销声匿迹一段时间，只要把毛阳看紧了，主动权还是在我们手里。我同意你的看法，我觉得在目前这种特殊情况下，专家事件应该是我们首先要注意的问题。嗯，是。先突破专家事件，对研究所的局面，你有什么主意？哎呀。 问题要是真出在研究所这边，那就得撒一张大网，从上到下捋一遍了。啊，范围好大呀！那也得撒呀，也得捋呀。你想，协调小组所有成员，还有凡是跟5月2项目沾边的，我都得查一，看看从中能不能找出一点有用的东西。是的。 除了寻找线索之外，也应该考虑我们自己的主动。问题是我们在明处，他们在暗处，他们要是没动作，我们干着急。不过没关系，想办法，看准时机，我们就主动出击。好的。
不过也应该注意策略，在确保项目安全的同时，也要保证自己的安全。过几天四号专家就要到京了，时间对我们很紧迫。好了，行，我知道了，你注意了。老许，哎呦，我还以为你回家了呢。哎，你还没吃饭吧？刚好，我这儿还剩了一个烧饼。啊，饭呢？哎呦，哎，老许啊，我这两天都快成了书呆子了，成天的就泡在这堆档案里边，眼睛都看花了。怎么，受不了了？不是，我就是觉得呀。咱们老是这样没完没了的看下去，也看不出什么名堂来嘛。那你认为怎么才会有名堂？你以为抓特务就是拿了个枪，冲、杀、站着不许动？干我们这行，首先得学会要读档案。我看了你的笔记本了。怎么了？不怎么着，我布置你那些作业，你没完成好。我交给你这几样东西啊，你一个也没完成。嗯，我好了好了好了。哎呀，算了吧，我这些底特档案，你也看不着什么名堂来。这样吧。明天呢，你到研究所的档案室去，看一下他们的会议记录，啊，你把马志远、范世成，还有协调组所有成员的线索都捋一遍。嗯，凡是知道512项目和四号专家室的人，都得查。时间嘛，你放在今年的1月份。对，1月份，好吧。记住，他们每一个人在查的时候，你同时要从几个方向去查。查他们的借阅档案的记录，他们个人活动的记录，还有他们工作的记录。然后你把他们每一个人都捋成一条线条，然后你把这些线条和香港发生的事情进行对比，进行排查。如果他们当中的哪一条线和香港发生的事情产生了一种交叉，那么这个交叉点很可能就是我们要找的线索。老许，你怀疑他们？有什么大惊小怪？不是，我是说，他们都是研究所的干部和专家，咱们协调小组的成员呢。我们要找的什么？我们要找的是隐藏在研究所里边的，给台湾提供情报的间谍。这会不会有点太过分了？什么叫过分？这是正常工作程序，程序，懂吗？而且我们现在只能把这些干部们所有的行动都给排查一遍，然后我们从中才能找出一点什么蛛丝马迹。那不光从档案里边？所以我告诉你，我们得学会读档案，而且不是一般的去读，要用自己的聪明和智慧去读，懂了吗？好，我一定努力。你到局里边去汇报工作，然后把这个报告交给局长，请他批一下，说我马上要抓捕这个人，而且是秘密抓捕，行动一定要迅速。老许，为什么要抓这个人？你是从哪儿找到他的？抓了你就知道了。
你们是什么人？你这么晚了还出去工作，该不是在教堂里边搞清洁吧？你说什么呀？我没听懂。别装糊涂了，狗特务！你们弄错人了吧？什么？徐杰良？你们是干什么的？徐杰良，你这个清洁工很有文化呀，看的书挺多的呀。啊，你看，摆了这么多的书。我喜欢看点书，怎么了？子怡，书是个好书啊，《青年禁卫军》。哦，马克思恩格斯全集，中国古代思想史，你读得挺杂嘛。你还懂英文吗？忏悔录，那不是我的书。你很幽默呀，把枪藏在忏悔录里边，怎么样，跟我们走一趟吧？这下子你有时间去忏悔了。哎，老范啊，这女儿的婚事原先说好国庆节办的，你拖到现在了，你看还得拖到什么时候啊？研究所这些日子实在是事儿太多，没时间呢。爸，要我说呀，就等到明年六一儿童节算了。哎，儿童节不错，这预示着你们会很快的给我生一个小外孙呢。哎呀，爸，你想什么呢？怎么搞的啊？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啊？我到同学家去了。到同学家干什么呀？没干什么，玩呗。哎哎，好了好了，顺子，快去洗把脸啊！怎么样？是我先说呢，还是你自己坦白？你让我说什么？你别装糊涂了！你说什么呀？我真的不知道。徐杰良，1946年到1947年，受训于渣滓洞中美合作所。1948年潜伏于北京，代号西翼，受控于台湾 QSO。这个机，上级给你安排了一个不太光彩的身份。所以你只好在教堂里边当了一个清洁工。你自以为潜伏得很出色，解放这么多年我们都没发现你。你错了，你呀犯了一个小小的错误。作为一个清洁工来讲，你房间里的书太多。我喜欢读书。我也喜欢读书，但是一个喜欢读书的人，他读的范围不会太大。太大的话只有两个可能，一个就是工作需要，你显然不是吧，另外一个就是装的，特别作为你一个清洁工来说，就更是这样了，对吗？你的电台放在哪？是啊，教堂是很容易隐藏电台的地方，它的建筑又高，很利于电台的收报和发射。
它结构也很复杂，很易于隐藏电台的设备。这些都是你那些美国老板训练你的吧？老许，你别跟他啰嗦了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们党的政策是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你要是想得到政府的宽大处理，就把你知道的一切都告诉我们。许建良，你不要心存侥幸啊，你的身份我们一清二楚。我可以告诉你点，你早在我们的监视之中，从五月份到现在，你的电台就活动频繁，对吗？怎么样，你还有必要跟我们打哑谜吗？好，我说，我的代号是西医，解放前就潜伏下来。前一阵子，台湾曾经通知过我，说有一个人要来北京，和北京的另一个人接头。就这些。他们接头没有？我不知道。你还想耍花招？北京这个人的代号是什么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这个人也是隐蔽很久了，在你们内部，山峰指示要我们保证他的安全，必要的时候我们可以配合行动，但是要等他通知。除此以外，我就知道这些了。你所说的我们内部是指哪一部分？不清楚，我猜或许应该是在干部里。你猜？对，上方。我是说台湾那边有指示，不许我和任何人接触，除非得到进一步的指示，一定要保证他的安全，所以我猜这个人很重要。你在 QSO 的操控者是谁？以前叫薛成南，现在换了一个。我只知道他的代号叫鲨鱼。你在北京的操控者是谁？没有。你真的没有跟北京这个人接过头，也不知道他的身份？我真的不知道。上面有指示，在任何情况下，我不能跟他联系，只有等他来找我。你说这个人也受 QSO 的操控？不清楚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我只知道这些。好，今天我们就谈到这儿啊。回去以后好好考虑考虑，想起什么再找我们谈啊。老许，我肯定他还有别的话没有说。明天上午我们找两个局长汇报。请进。 Maggie， 有人送了一件东西来。什么东西？你猜猜看。算了吧，快拿来让我看看吧。你看，好漂亮的花哦，可就是没有人送给我。谁送的？不知道，是花店的 boy 送来的。谢谢你啦。哎 ，Maggie， 要是有什么好事情，你可一定要请我吃一顿饭哦。没问题，我先出去了。哎。
老许啊，我不懂，你说这个蜥蜴他怎么会在接到台湾的指示之后什么也不干？哎，还有你怎么知道他的底细？你在看档案的时候我也没闲着，别以为看档案都是些枯燥无味的事情，过去我们许多的成功都有看档案的功劳。你往总部跑也是看档案？你以为我在干什么？哼，我看了那么多档案也没看出个所以然来。你怎么？因为我看档案有分析，而你没有。没有。在审讯敌人的时候不能光靠吓唬，这些人是经过专门训练的，知道怎么对付我们。在审讯他们的时候你首先要了解他们，你了解了他们你才能够主动，要了解他们的思想状况心理状况，这样你在审讯他的时候才能够软硬兼施，才能够制服他们。你们的行动很快吗？局长，结果怎么样？让我们的领导汇报吧。是这样的，我们提审了这个人，看来嘛，要么是他不清楚内情，要么是他不愿意全部都讲出来。他讲了什么？他承认了自己的身份，也承认自己知道台湾方面要派人来和隐藏在我们内部的人接头，但是至于这个内部的人到底在哪儿，是什么身份，还有红旗宾馆里发生的事情，我们没有得到更有价值的答案。哦，对了，他还提到说台湾方面命令他准备接受这个人的指挥，但是他不知道这个人是谁。你说他不愿意全部讲出来是什么意思？我觉得他应该知道的更多，如果再对他进行提审的话，也许我们能够得到更多的情况。你觉得他应该也许？这算什么话？我分析，如果台湾方面让他保护这个人和香港来的人接头的话，一定会告诉他们更详细的东西。老局，你怎么看？我基本上同意洛战的看法，但有一点分歧。我不认为徐杰良还有什么东西没有说出来。根据对徐杰良的审讯，可以证实我们内部存在着间谍，至于这个间谍藏在哪儿，是个什么样的身份，看来徐杰良真的不知道。我的理由有两个。第一，徐杰良是个小特务，他不可能接触到更核心的东西。第二呢，因为我们事先知道他们接头的情报，所以台湾肯定有所察觉，就掐断了线索，放弃了这个接头，所以徐杰良就不知道下一步该怎么办，也不知道有更多的细节。总部通知我们，香港那边来美琴已经完成护送四号专家过境的任务，估计没有几天专家就要到京了。你们下一步的计划是什么？我判断这个间谍应该是隐藏在我们很重要的，根据台湾当局对他措施十分严密这种情况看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，绝不是个一般的小打小闹的小特务。所以现在我更愿意把这个人和专家事件联系起来看。至于专家事件和北京事件有没有什么联系，我现在不敢肯定，但是我们现在马上都要对专家事件进行调查了，因为四号专家一回国工作马上就开始了。老徐，那北京事件这边呢？暂时放弃？当然不能放弃，对毛阳的监视一刻也不能停，洛战那个小组对他正盯着紧着呢。我同意老许的说法，现在我们应该全力以赴抓住这个潜藏的特务。解铃还靠系铃人嘛，抓住了这个间谍，也许就可以顺理成章地找到北京事件的谜底。好，就这样吧。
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差不多了。好，你别再说话了，只听我说。同意呢就喝口水，不同意呢就什么也别动。我已经接到总部的消息，专家已经安全了，你的这项任务也已经完成了，下个星期你就可以回家了。我已经给你准备好了护照，你改了个身份，你呢先飞法国的巴黎，在那儿待上两天，然后再飞回去。也许你会觉得这有些麻烦，但是我不得不小心，除非有紧急情况，你不要找我，到时候我会跟你联系的，记住了。老许，我还是弄不明白。啊，我觉得你的分析是对的，不管是从香港来的那个人，还是咱们抓住的那个家伙，都和专家事件有关系。这就让专家事件和北京事件有了牵连。但是我觉得咱们在北京事件方面，除了去监视那个毛阳之外，难道就没有更主动一点的办法？那你的看法呢？我没什么经验，也没有具体的想法，就是觉得呀，在北京事件方面咱们太被动。被动和主动是辩证的，他们是对立的，又是互相可以转换的。我们这个反间谍工作，它的性质就决定了一开始接手案子始终就处在一个被动局面，那么我们的工作呢，就是使这种被动局面转换为主动。一旦我们把主动权掌握到手里边了，那就该喝庆功酒了。我觉得你说的意思和毛主席论持久战里说的差不多呀。你以为我这老头子连持久战都没看过？不是，我是说啊，您挺会活学活用的。你没有丰富的工作经验，也活学活用不了。我呀，倒是赞成局里边的意见。专家事件上我们是比较被动，但是北京事件上我们是主动。毛阳在我们监控当中已经好几年了，香港来的那个人呢，一进到我们大陆来，我们就严密地把他监控起来。如果我们不同意，你说他能走得了吗？对不对？觉得好，听你的。从你发现毛阳他行迹可疑那儿，就可以得到证明。要不这样，你觉得看这些档案实在是枯燥无味的话，那你就带那四人小组去盯毛阳。专家事件我一个人来办。哎，我没这意思啊，老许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我怎么了？你自己沉不住气。你这是想借故把我赶走，我跟你说我绝对不走。不走啊？不走。那行，那就听我的，把心沉下来。好好的动脑筋啊，这事儿急不得。我告诉你，只要专家事件有了眉目了，那北京事件也就有了。你相信？好吧，听你的，谁叫您是我的领导？别忘了，对外你是我的领导。妈，要是我不来，你怎么吃饭呢？哼。怎么吃啊？拿筷子夹着往嘴里送。你怎么说话也不正经，跟我爸一样。妈，我看我爸好像又开始上班了。是吗？你就不愿意和我谈谈我爸？我看爸的意思好像从来就没有恨过你。我也没恨过他。我知道你不愿意谈这个话题，可我还是想说，都过去四年了，你们还有什么不能跟我说呢？我又不是小孩了。
有许多事情你不知道更好。可我想知道。妈，你能不能告诉我为什么要和爸离婚？婉云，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，我不想讨论这个问题了。我是为你好。为了我好？那是不是就更应该跟我说说呢？这么说吧，是我的原因，是我性格上的问题。我知道，也许这是原因之一，但我觉得还应该有更重要的。婉云呐，你相信妈妈好吗？你只要不在这个问题上怨恨我，这就行了。妈，我从来就没有恨过你。可是，我想知道，你为什么要提出和爸离婚？你说是为了我好，可我却觉得，你有些自私。我怎么自私了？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？想过我爸的感受？你以为我还是个小姑娘，什么都不懂？不瞒您说，我也听说了一些风言风语，说你跟我爸离婚是因为组织上调查了他的历史问题。妈，这是不是真的？请听翻身农农把歌唱。妈，你告诉我吧，这是不是真的？妈，我不怨恨你，可我想知道真相。好吧，这是真的。那既然是要划清界限，你为什么要让我跟我爸住在一起呢？那是为他好。那我呢？什么事情是为了我好呢？你们俩离婚了，我两边跑，一边是妈妈，一边是爸爸，这是为了我好？我在单位上工作，别人问起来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说，这是为了我好？婉云，你听我说，我的工作和你爸的工作都有它的特殊性。我离开你爸不是因为他有问题抛弃他，而是因为这个工作的特殊性。我也只能跟你说这些了。我相信将来你会理解我的。妈，我想理解你。自从你和爸离婚以后，我也一直在这样做。可是，我总是在想，像我爸这样的人，到底会有什么大不了的问题，要让像我妈这样的人决定离开他呢？有好些事情，连我们做大人的都说不清楚。大人，大人，都说过多少次了，我不是小孩儿。